安倍夫人高速公路出车祸现场视频曝光。海外网7月25日电，据日本共同社报道，当地时间25日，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的夫人安倍昭惠搭乘由警视厅安排的车辆时，在高速公路上遭后方警卫车辆追尾撞上。警视厅说，包括安倍昭惠在内，没有人受伤。事故发生在车道的交汇点，事故原因被认为是驾驶追尾的警卫车辆司机没有注意到前方，也可能是安倍昭惠所乘坐的车辆突然减速。日本警视厅正在进行调查。屋漏偏逢连夜雨，这到底是安保还是刺客？想起他前几天还去了自民党总部，不知道是不是又触动了谁，这事儿真是越来越扑朔迷离了。